有3个受伤，都是烧烫伤的。那有一个比较严重，都有送到彰基及2基去做急救。那目前伤势情形还尚在医院的评估抢救中，我们无法，还不清楚。这总共是锅炉吗？是锅炉气爆吗？还是怎么样？这个原因还要火调人员去调查，我没有办法知道，因为我问的现场的员工都已经到医院去了。爆炸的地方是在哪里？就在那个制酒锅炉室里面。所以锅炉是整个爆开就对了。目前看起来是没有啦，因为它只有爆炸情形，因为整个现场都已经塌掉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回答是到底什么原因。那目前那个受伤的员工，在场员工也在医院，尚在还在调查。